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毛怪老师的漫画小剧场。一个不过脑子的创意可以多大程度的毁掉一个项目？今天我们来讲一个策划的故事。前两天呢，跟朋友吐槽，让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曾经一个项目组，因为一次本着为玩家着想的更新，导致了整个玩家口吐莲花。我们制作过一款建筑经营类型游戏，建筑开始生产之后呢，在一定时间后就有收入啊。这种游戏呢，在当时是不胜枚举，我们这个游戏就叫它 Super City 吧。不是我上次讲的那个大型经营模拟类型 MMORPG 游戏啊。 Super City 这种在 Facebook 如日中天的时代可谓是风靡了整个世界，而我们这个游戏当时在国内外运营的都很成功，属于是上乘之作，项目组赚得盆满钵满，全组不但拿了大笔的奖金，还获得了一次带薪海南三亚的 TB。在大家拿着奖金又旅行回来之后呢，我入职了。当时我们组的一位策划不知道哪根筋搭错了，突发奇想，想给玩家增加一些额外奖励。这个设想本身肯定是好的，但就是这个额外奖励成了整个项目组的转折点。我加入的这个时机呢，就好像你在2008年满仓买入 A 股一样，随之而来的就是呼啦啦似大厦庆，昏惨惨似灯将尽的。早期的社交游戏呢，建筑收入都是一个一个点击，那时候一键收获的功能还很少，但玩家为了闲得蛋疼还是乐此不疲。在 Super City 里呢，甚至有狂热的粉丝利用按键精灵编写了批量的收获脚本，还有玩家把收获录像发布到 YouTube 上，玩家互相分享经验的很是愉快。不过呢，对于一般的玩家来讲，平时的收获操作其实已经比较繁琐了，而这个额外奖励呢，是在你点击完建筑收获之后呢，再掉落几枚金币，这几个金币是需要再单独点击才能捡起的。在本来已经很繁琐的收获操作上呢，每一个建筑又增加了两到三次的点击呀，实际上呢，是把整个收获操作量扩大了两三倍。比如呢，我平时有20个建筑要点，但这次每个建筑又掉落了两到三枚金币，那么我一共要点击的次数大概就是60到80次。这位策划大人压根没想到，这个本着为玩家着想的额外奖励竟然把整个项目组拉进了深渊。这个策划有一个特点呢，他曾经是个程序员，而且呢他是公司的骨干，所以呢基本是他想干啥就能干啥，而且他工作效率奇高，有了想法自己直接写代码。我们很多开发人员甚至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，这个功能连测试都没有就直接上线了。这个推进效率可是比腾讯还快呀，不过后来我们想的可能就是为了不给我们提意见的机会。当天早上我像平时一样打开了玩家论坛，看看你们这帮凡人又提了一些什么不着四六的建议，发现论坛的发帖量激增，我赶紧打开几个帖子看，几乎全是抱怨这个额外奖励的。一开始玩家发现金币掉落，第一感觉是惊喜，但是到了实际操作才发现这是一个噩梦。玩家平均拥有的建筑大概20到30个，这次呢除了收获建筑还得点金币，收获建筑的图标很大，但是金币又很小，每个还要瞄准才能点到，非常的累人。所以呢，增加的2到3倍的点击操作成本里还有额外的瞄准成本，而且这个额外掉落的金币每次位置还是随机的，导致之前费尽心思编好按键精灵的玩家也怨声载道。我知道按键精灵是可以根据图片判断位置的，就算金币掉落的再多，按键精灵还是能解决的，但是之后确实没有玩家根据这个金币更新脚本了。想必这位策划大人自己都没有想到，他的创意顺便还把游戏的外挂给破解了。论坛几乎所有的帖子都是抱怨这个恶心的额外掉落的，有的甚至出言不逊，但我们开发人员看着都觉得特别解气。因为他是骨干嘛，他打乱了项目组流程，也没人敢说他。玩家在论坛吐槽之后呢，项目组终于决定针对这个功能举行会议，提出改进意见。这种额外掉落呢，当时很多游戏都有，其实可以用鼠标一滑，并加大金币的反应热区，只要鼠标碰到了就直接收取，不用非得点击。而这种功能呢，在后期的很多游戏上都被应用了。不过对于我们处在早期石器时代的原始人的我们来说的，真的没有人能想到，因为那个时候我们连一键收获的功能还没有开发呢。不过您还别说，我们那个策划可真不是白当的公司骨干，人家做的这个金币掉落那是带自动拾取功能的。当他告诉大家的时候呢，大家都震惊了，因为他早就想到额外掉落可能会增加操作成本，所以直接就把自动拾取就做进去了。他说你完全不用点击这些金币，只要你关闭游戏或者你啥也不管，你就干别的，金币就自动收获了，你点不点结果都是一样的。问题是这他妈谁知道啊，而且呢，就算是有玩家知道这个自动拾取的机制，不用一个一个点会自动收获，但是这一大堆金币就在你的页面上旋转，你看着难受不难受啊？这不是活活的逼死强迫症吗？
它造成的实际后果就是不知道自动售后的玩家被迫一个一个点击，从而给这些玩家造成了操作成本的大幅度增加，同时呢还增加了巨大的挫败感。知道自动售后的玩家呢也是看着这一大堆金币浑身难受，不收吧看着别扭，收吧操作其实还是多余的。整个项目也由此导致了一大部分玩家弃坑，让游戏数据急剧下降。我们的游戏呢，你是可以自动摆放你的建筑，你也可以去其他玩家的页面看看他们的城市的样子。当额外掉落事件发生之后呢，除了游戏论坛蜂拥而至的谩骂，很多玩家也开始在游戏里摆建筑进行抗议活动，由此呢产生了游戏最后一波的高数据量，之后便一蹶不振。虽然后续开发了一键收获功能，也做了几波更新，但数据再也没有赶上额外掉落以前，直至它的下架。好了，这就是一次经典的不过脑子的创意故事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更多有趣的故事请订阅点赞毛怪老师，咱们 see you next time。